成婚前夕，我死在了孟怀舟剑下。他擦净剑上的血渍，连我的脸都不曾看清，便推门离去。他跟他的白月光邀功，你要本君杀的人已经杀了，明日便是本君的大婚了。从此往后，你我再无瓜葛。我看着已经死去的自己，微微一叹。他还不知道，就在刚才，他已经亲手杀了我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孟怀舟收了剑，掸了掸身上并不存在的灰尘，对随行来的侍卫开口：扔去乱葬岗。他素来爱洁，又身居高位，已经好久好久没有亲自杀过人，更别提还是个弱女子。侍卫应道：是。就在这时，苏兆颖才从不远处款款而来。他走近，去拉孟怀舟的手：怀舟，我这婢子生性恶毒，尖酸刻薄，这一路走来，实在害我良多。只是我始终狠不下心杀他，这才央了你亲自动手。能死在你手里，也是他三生有幸。就在半个时辰之前，他雇人将我劫来，又给我灌了哑药，蒙了层面纱，然后跟我说：我们打个赌如何？就赌他能不能认出你，若认出来了，那你自然还能回去做你风风光光的君夫人；若认不出，那就只有死路一条。我惴惴不安，我想着，我跟孟怀舟相知相伴这么多年，我们就快要成婚了，他一定能认出我的。可事实并不如我所料，最后他亲手杀死了我。孟怀舟颔首，将胳膊从他的手中抽出来，不自觉放柔了嗓音：昔年本君答应过你，此生会无条件为你做3件事，这是最后一件。是了，他昨日才同我说过，我们大婚前他有件要紧的事要做，原来是替他杀人。苏兆颖点头，泪光盈盈：你肯为我做这些，你心里还有我，对吗？孟怀舟沉默片刻，侧眸，不敢再看面前的女人。良久，他启唇：你应该已经知道，本君快要大婚了。孟怀舟是燕地之主，天下人摸不到一句君侯，早已不是从前那个卑贱示弱的马夫。他要迎娶君夫人之事，早就传遍了。苏兆颖笑了笑，脸色带了几分哀戚：你很爱重他？孟怀舟抿唇，嗓音有点涩，竟连自称都忘了。他救过我，又伴我多年，大恩如此，本该娶她。成婚之前，我问过孟怀舟不止一次，我说若他真放不下苏兆颖，我可以离开，可他否认了。他说他爱我，而现在到了苏兆颖面前，他所谓的爱就成了恩情，这也未免太可笑了些。听闻此言，苏兆颖笑了，他扑进孟怀舟怀里，去解他的衣带，仰头看他：怀舟，你要了我吧，好不好？为奴为妾都可，只要能陪在你身边。孟怀舟愣住，我站在旁边，看到苏兆颖的手拨开孟怀舟的衣领，踮起脚，轻轻地咬了一口。孟怀舟闷哼一声，低头看了眼怀里的女人。然而，就在我以为他会顺势要了苏兆颖时，他却突然变了脸色，一把推开怀里的女人。他蹙着眉，声音很冷：过几日本君便派人送你回长安，从此以后你我再无瓜葛。说着，他不再看他，转身离开。他步子很快，呼吸有点乱。孟怀舟走了好久，才走到我的院子外头。小柳看见他，连忙上前见礼。孟怀舟抬了抬手：夫人呢？我伴他多年，替他四处奔走，打理府务。是以府中上下，在孟怀舟的默许下，人人都喊我一声夫人。我们之间只差了这么一场大婚而已。小柳指了指里头的厢房：明日还要早起梳妆，夫人一早就歇下了。我急得厉害：歇什么歇？我已经死了，死了！好生照料他，若夫人高兴，本君有重赏。小柳闻言，连忙跪地磕头：是。这傻丫头还不知道我没有高兴的机会了。当然，我也是这时才知道，人死之后居然真的是有魂魄的，只是不知道为何黑白无常居然还没来勾我，而且我只能在孟怀舟10丈之内活动，去不了其他地方。我看着他进了门，坐下来为自己斟了杯茶。夜色沉沉，下一瞬，我看到他从怀中掏出来一样东西，是我送给他的定情玉佩。
他看了好一会，才放到桌上，然后让人将管家召了过来。昨日夫人说想要见大厂，你去这些银子给他多做几身。管家应是，正要退出去，孟怀舟却又开了口：本君前2日猎了只白狐。管家会意：是，奴才看到了，这确实是当时难得的好料子。夫人见了也一定会欢喜。我心底突然有点难过，他其实也是肯用心对我好的。若没有苏兆颖这出算计，等我嫁过来，我们或许也会是对恩爱夫妻。可我刚想到这里，就听到孟怀舟的声音：这件做了，给苏姑娘送去。燕地寒凉，她身子弱，受不了此处的气候。这话一出，我愣了片刻，然后猛地回头看向孟怀舟，他仍坐在那，身上的衣袍干净，半点也看不出刚刚杀过一个人。他说燕地寒凉，却不曾想我从前也是同苏兆颖一般养尊处优的高门贵女，只是家道中落，才与他相识。其后从长安到燕地，我陪了他整整5年。他还未成为君侯之时，所有的衣物都由我亲自浆洗。我冻得10指生疮，彻夜发烧，他却半点未曾察觉。可原来他也是会心疼人的。我很早就知道苏兆颖了。5年前我只有10岁，爹娘先后去世，赵家落败，我也流落街头。而孟怀舟那会儿才被苏家赶出来，身上挨了几10道鞭子，奄奄一息。听路过的人说，他胆大包天，竟敢觊觎苏府的嫡出大小姐，被打成这样，实在不冤。总之，我们就这样遇见了。我救了他，他承诺护我一生。后来我也问过他，你当真喜欢过那个苏家的小姐？他却只是沉默，不肯多说。我也没再多问了。直到2个月前，孟怀舟从山匪手中救下苏兆颖，他将她带回了府，我这才亲眼见到他挂念多年的白月光。他将原本专程为我建造的院子给了他，更是时不时为他搜寻一些珍宝书画。为此，我同孟怀舟吵了好几架。他说他才死了夫君，从燕地经过，我留他小住2个月，这你也要计较吗？我哭着问他，他昨日都同我说了，1年前我被敌军劫走，生死不明，而你却收了他的信，去送他出嫁。苏兆颖比我大3岁，1年前就远嫁到了晋州，夫家亦是当地豪族。那时孟怀舟还没有如今的势力，苏兆颖自然看不上他，可这不妨碍他写信给他，让他带兵护他出嫁。孟怀舟叹了口气，定定地望着我。他忽然开口：等你我成了婚，我就把他送走。如此，你可满意了？我当时自然是满意的，只是如今死过一回，再想到此事，却觉得还不如当时就放了手，成全他们，也好过曝尸荒野，无人问津。天快亮了，下人进来，服侍孟怀舟换上喜袍。外头却突然传来小柳惊慌失措的声音：君上，夫人，夫人她不见了。孟怀舟一怔，出了院门，怎么回事？小柳呈上一封信，这是夫人留下的。君上，您快让人去寻她吧，奴婢听说今日城外有不少山匪作乱，若出了事。孟怀舟正在看信，看完信，他的拳头在身侧死死地握着，额上亦有青筋。半晌，他冷冷地笑了一声：不必寻了，就让他死在外头。我凑过去，才看到那信上竟然真是我的字迹，上头写着：我想了想，还是不嫁你啦。听说青崖哥哥如今就在燕地，我想去找他，让他带我走。没多久，我逃婚一事就传遍了，有人信，也有人不信。我听见有丫鬟安慰小柳，听闻夫人同那位许郎君是青梅竹马，还曾有过婚约，君上会如此恼怒，并不奇怪。只是夫人品性纯良，是天底下顶顶好的女子，是万万做不出来这种事的。说着，他瞥了眼苏兆颖院子的方向，低声开口：此事会不会跟那位有关？这话一出，小柳抬起了头，她不再哭了。是了，我去找君上，求他带人去找夫人。这事没那么简单，夫人如果真要逃婚，临走之前也一定会将院子里的人都安排好的。我叹息一声，我的小柳，我以前总说他傻，可现在他都能想通的事，孟怀舟却想不到。
小柳说干就干，当即就在孟怀州门外跪了2个时辰，磕破了头。我在一旁急得团团转，可孟怀州却一直坐在书桌前，对外头的一切充耳不闻。直到暮色渐深，他才终于起身，然后一把推开门。他冷眼看着小柳，眸中含了几分讥诮。许家三郎志绩无双，名扬天下，你家夫人也曾在本君面前夸过此人多次，如今他要去找他，岂不是美事一桩？至于你，别在本君跟前碍眼，滚！说着，他绕过小柳往外走。小柳冲上去抱住他的大腿。君上，夫人陪您这么久，您难道半点都不相信他吗？依奴婢看，此事必有蹊跷，自计而已。奴婢听说有人可以做到以假乱真。小柳不识字，倒也难为他能说出这样一番话了。死时我没哭，看着孟怀州同苏兆颖亲近时也没哭，这会倒有点想流泪了。孟怀州的步子一顿，他转身，目光晦暗不明，似乎在思索着什么。可就在这时，苏兆颖的丫鬟急匆匆跑了过来。君上，姑娘方才在园子里摔了一跤。她的话还未说完，孟怀州已经迫不及待地往院外走，边走边吩咐道：拿本君的牌子，去多请几个郎中。我蹲下来，挨着小柳，我跟他说别管我了，他不会找我的，他巴不得不娶我呢，我离开他只会开心。一阵风吹过，小柳的神情没有丝毫波动，他根本就听不到。过了好一会，孟怀州才回到主院，他怀里还抱着苏兆颖，脸色很阴沉。我跟着进去，便看到孟怀州将怀里的女子放在榻上，他沉声，语气中带了些怒意：不过是些果子而已，何须你亲自去摘，还伤了腿，真是胡闹。我冷眼看着他们，如果我还活着，我一定要问问孟怀州，什么叫不过是些果子而已？他大抵已经不记得了，那些果树都由我亲自摘下，我日盼夜盼，才盼到如今开花结果，自己都还没摘过尝过，不知道是甜是涩。苏兆颖为摘果子摔伤了腿，那是他活该，本来也不是他的东西。就在这时，郎中们到了府上，孟怀州在一旁站着，目光定定地落在苏兆颖身上，直到郎中写了药方，又断定无事，他才终于松了一口气。而后他便一直陪在他身边，整整3个时辰，他们不可避免地追忆起了从前。孟怀州生得很好看，剑眉星目，风度翩翩，只论皮相，便胜过长安城一众世家郎君。那些年里，他时常站在府门外看他，他偶尔也会屈尊降贵，同他说几句话。这么一来二去的，两人便生了情。东窗事发后，苏兆颖却把一切都推到了孟怀州身上。他跟他的父亲说，是这马夫心思太深，故意要害女儿的名声啊。苏父震怒，当即便把孟怀州打了个半死。因此这些年来，他一直恨他，也忘不掉他。说到最后，苏兆颖叹了口气，你可还怨我？当年之事，实在情非得已。你被赶出府当晚，我还去寻过你。哦，他当时没有寻到，因为那时的孟怀州已经被我就走了。孟怀州抬眸，有些不可置信，死死地盯着他，当真？苏兆颖点头，两人四目相对。苏兆颖慢慢轻身，把手搭在孟怀州的肩上，他的唇贴上他的，反正他已经逃婚了，不要你了。怀州，你看看我吧，好不好？这话一出，孟怀州的身子陡然僵住，脸色也沉了下来。半晌，他冷笑一声，然后猛地弯腰，把苏兆颖抱起来，往榻边走去。苏兆颖惊呼一声，紧接着柔柔地唤了一声怀州。他应看到这里，我连忙出了这扇门。狗男女，实在太不要脸了。我想不通，我都已经死得这么惨了，老天竟然还要让我跟在这2个人身边，然后看着他们柔情蜜意，真是好不公平。守夜的丫鬟们面面相觑，有个胆子大的还对着门的方向偷偷啐了一口。这苏姑娘不是名门之后吗？又刚死了丈夫，怎么这么不要脸？若是夫人还在，要我说，夫人走了也好，也免得看到今日这一幕，心里难过。还真是不巧，我已经看到了。唉，
可没过一会，房门却突然被打开。我望过去，就看到孟怀舟一脸阴沉地立在门口，他的衣襟微敞，呼吸还有些乱，背对着房内的苏兆颖，开口：“你我尚未成婚，这样有损你的清誉。”苏兆颖颤声开口：“君上的意思是？”孟怀舟的眸色极深，不知道在想什么，好一会才扯唇笑了一下。本君大婚一应事宜已经筹备完毕，只缺一位君夫人，你可愿意？愿意是愿意，可赵姑娘若是回来了……孟怀舟敛眉，回来？君夫人之位是她自己不要的，就算她回来了，也只能为妾。说着，他甩袖离去，也不再看房内的苏兆颖了。可他实在是多虑了，我被他亲手所杀，一箭穿心，死得十分痛快，就连尸首只怕也早已被野狗啃食，面目全非了。我永远也不会回来了。这日以后，苏兆颖便顺理成章地在主院住下了，俨然以君夫人自居，府中上下亦无人敢得罪她。小柳又来求过孟怀舟几次，最后一回，苏兆颖揽着孟怀舟的胳膊娇嗔：“这婢子倒挺忠心，现下又没了主子，实在可怜，不如让她来伺候我。”孟怀舟抬眸，没有丝毫犹豫。可在孟怀舟心里，苏兆颖是名门之后，端庄典雅，此举是出于善意。可我知道，这女人表里不一，骨子里其实坏得厉害。小柳跟在她身边，我担心得要命，可我什么也做不了。又过了几日，燕地生变，孟怀舟亲自领兵出了城，我跟着他一道离开了这座府邸。从孟府到城池这条路，我陪他走过上千遍。他身高腿长，步子迈得很大，为了照顾我，就走两步停一停，然后闷声笑我：“要不要我背你？”而此刻，他高坐马上，金甲银枪，却早非当时的他。我也不是从前那个活生生的我。他出征的第7日，便打了一场漂亮的胜仗。孟府的信也传了过来，传信之人是孟怀舟的亲信。那人进了营帐，跟他说：“君上，是夫人的信。”孟怀舟原本正在看军报，听到这话，猛地抬头，然后站了起来。他喉头滚动，盯着那信看了好一会儿，最后轻轻一笑：“拿过来。”亲信上前将信递到他手中。孟怀舟接过，正要拆信，想起什么，却又硬生生停下。他抿了抿唇，目光微抬，忽然开口，声音有些发紧，却又带了隐隐的期许：“你见到他了？他是不是已经知道本君另娶之事了？”他哭了没有？我有点诧异，这个他指的是我。我还以为孟怀舟已打定主意要跟苏兆颖重续良缘，巴不得我死在外头呢。至于我有没有哭，我只觉得他这个问题问得十分可笑。他知道我或许会哭，不还是那样做了？亲信愣了片刻，然后拱手，有些迟疑地开口道：“君上，这信是苏夫人写给您的。”孟怀舟的神情微僵，他的眸光微暗，半晌挥了挥手：“你出去吧。”亲信离开后，他站在原地，沉默良久，才拆开那封信。我凑过去看了一眼，苏兆颖的字很好看，清雅灵秀，婉约工整，同我是截然不同的两种字迹。我又是贪玩，是个静不下来的性子，字更是写得奇差。许清崖少年老成，又是我的未婚夫婿，我爹便时常让他管束我。他学问好，又对我有求必应，可在我看来，这样的他却有些一板一眼了。我实在不喜欢他，甚至有些讨厌。再后来，他爹南下做官，举家搬迁，不到半年，我家就出了事。我们再见，已经是我被劫走那次了。彼时的他是敌军将领千辛万苦请来的谋士，一手纵横之术，举世无双。敌军将领为折辱孟怀舟，要将我扔去做军妓，是许清崖拦了下来。我缺个研磨的，让他跟着我，如何？这话一出，自然没人敢说不。他将我带回了营帐，令我悬腕练字，研磨掌灯，还把自己亲手写的字帖给了我，让我临摹。今年过去，我以为他早已认不出我，此举不过是对一个女子的怜悯而已。然而我在他身边的第2个月，那夜雨很急，他从外头回来，
我正好默写完一篇守成录，字里行间俨然已跟他的字迹像了3分。他站在灯下，静静地看了我很久。我抬起头与他对视，他忽地笑了下，对我说：“赵玲，你同从前比，倒是有耐心了许多。”再后来，孟怀舟终于来救我，两方谈妥了条件。许清崖一路护送我到燕地，风声烈烈中，他仰起头，对城墙上的孟怀舟开口：“往后，我便将赵玲交给你了。若有朝一日你负了他，我绝不会轻饶你。”后来，孟怀舟看见我的字迹，还吃了一惊。阿玲离开我，分明只有2月光景，变化竟这样大。我也没多想，笑着将我跟许清崖的渊源告诉了他。他眸光晦暗，扯了下嘴角，这样说来，倒是我横刀夺爱了。我哄他：“哪能啊，你才是我此生要嫁的夫婿。”是以我的字随了许清崖，打眼一看，竟也有那么点矫若惊龙的意味。而苏兆颖当真不愧是长安第一才女，竟能将我的字迹仿得那样像，像到孟怀舟都辨认不出来了。孟怀舟看完信，随手放在了一边。他将亲信叫了进来：“你回去告诉夫人，就说本君明日便回，让她安心待嫁便是。”次日一早，孟怀舟便回了府。苏兆颖在府外迎他，两人手牵手回了府。就在这时，小柳从不远处冲了出来，跪在他面前。短短几日不见，他却瘦了许多，脸色也有点差。苏兆颖见状，蹙眉道：“你怎么在这？我不是让你去厨房拿糕点了吗？”小柳冷笑，没有回他，而是看着孟怀舟，大声道：“君上，这几日奴婢才知道苏姑娘房里不见了一个丫鬟，那人死后，夫人也不见了。天底下哪有这样巧合的事？您不觉得此事有蹊跷吗？定是那丫鬟做了亏心事，骗走了夫人，这才畏罪潜逃了。您一定要彻查此事，把夫人寻回来啊！”孟怀舟闻言，脸色没有丝毫变化，因为没人比他更清楚那丫鬟是怎么死的，哪来的什么畏罪潜逃之说？况且苏兆颖做事周全，他来时身边带的那个丫鬟，自那天起也确实消失在了府上。苏兆颖笑了一下：“小柳，你怎么疑神疑鬼的？这些日子我可有薄待你？当然，你若有疑，可以去查，我问心无愧。怀舟，你呢？你也觉得赵玲私奔跟我有关吗？我来这里不过2月，就听闻了不少他与许郎君的旧事，他若有二心，其实也不奇怪。”孟怀舟面色一沉，声音也有些不耐烦：“好了，本君知道你是无辜的。”说着，他又将目光移到小柳身上：“去做你该做的事，不准忘一主子。”小柳一脸不可置信：“君上。”孟怀舟不再看他，迈步往院子里走。我也气得厉害，我恨苏兆颖心如蛇蝎，更怨孟怀舟眼瞎耳盲，蠢如猪狗。我深刻地觉得，再这么下去，我迟早会变成厉鬼。苏兆颖使了个眼色，有人上前抓住小柳的双臂，要将他带走。小柳挣扎着：“孟怀舟，你偏听偏信，夫人是瞎了眼才会喜欢你。要我说，她与许郎君就是登对得很。你若还有几分良心，就趁早去找她，否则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。”说着，小柳一头撞到了旁边的柱子上，当场身亡。我连忙扑过去，却扑了个空。小柳啊！我这才知道，原来做了鬼也是会心痛的。小柳死后，孟怀舟冷着脸，径直去了书房。他拿起兵书，只看了2眼，便一脚踹翻了面前的桌子，上头的东西也全都噼里啪啦地掉到了地上。最底下的那本册子正巧落到了他面前。孟怀舟看了一眼，目光在一瞬间凝住。他俯下身，将册子捡了起来。我也认出来了，这是许清崖亲自写下的。半年前，孟怀舟攻城时遇到了难题，满帐将士皆束手无策。最后有人提起了许清崖，言下之意，若他肯献策，此局必解。孟怀舟并未立即反驳，而是深深地望了我一眼。我当晚便写了信，寄了出去。而这册子便是许清崖献上的解局之法。不出意外，孟怀舟攻下了城池。经此一役，燕地众人无不信服他，他也彻底坐稳了君侯之位。
未料到半年过去，这本册子竟还一直摆在他的案上。他看着看着，忽然打开门，他的神情一时竟然有些狠厉，嗓音也哑得厉害，吩咐外头的侍卫去找，把所有城池都翻遍，也要找到他和许清雅，想一走了之。他做梦，我死死地盯着他。找？好啊，去乱葬岗找就是了。届时他一定不会失望。自这日起，孟怀舟便时不时在书房里发脾气。他派出去的人一批接着一批，却始终没人带回跟我有关的消息。找不到就再去找，好好的一个大活人，怎么可能凭空消失？说着，他揉着额角，一把将手中的军报掷到了地上。苏兆颖正巧来给他送汤羹，撞见这一幕，先是愣了一下，继而走到他身侧，低声开口。他问：怀舟，我们就要大婚了，可你的心思却全都放在了别的地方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此一来，府上的人会如何看我？说到此处，他似委屈极了，眼角慢慢滑下泪来。孟怀舟看着他，连忙扶住他的肩膀，抱歉，明日便是花灯会了，本君陪你赏灯，如何？苏兆颖破涕为笑，我飘在空中，再看到这一幕，已经半点感觉都没有了。我现在只想快点去投胎，这辈子活得太惨，下辈子一定要把眼睛擦亮点。很快便到了花灯会，临出门前，孟怀舟收到了一封密函，已经找到了许清雅的踪迹。孟怀舟看完，嘴角不可抑制地上扬，他当即回了封信过去，将夫人带回来，切记就算他不愿，也不可伤了他。写完，他又走到香笼边，翻出了那日穿的喜服。他看了好一会，似做了什么决定一般，将管家召来，低声吩咐了几句，这才去找了苏兆颖。苏兆颖饱读诗书，一路上猜对了不少灯谜，就连围观的百姓都在为他拍手叫好。可孟怀舟却显得有些心不在焉，他看着路边的摊子，目光不由自主地落到了一根发簪上。那发簪其实很普通，看着就不值什么钱。郎君要不要给夫人买一根？苏兆颖有些看不上这些东西，他扯孟怀舟的袖子，算了，你昨日不是才得快上好的玉吗？我想用那个做一只。前面还有灯谜，我们继续去猜灯。孟怀舟没等他说完，便自顾自地开口，打断了他，就要这根，包起来。苏兆颖怔住，男人开口像是在解释，他也有一根这样的发簪，我也认出来了。我和孟怀舟以前很穷，吃了上顿没下顿，这发簪还是他攒了好久的银子，偷偷给我买的。我珍之重之，戴了好些年，死时也没摘下。可那晚夜色太浓，他并没有看到。我突然想，若是他看到了，他还会杀我吗？他是君子，一诺千金，若苏兆颖不遮不掩，直截了当地告诉他，他要他完成的最后一件事是杀了赵灵，他又会是什么样的反应呢？发簪很便宜，只要1两银子，孟怀舟却给了一整锭金子。那摊贩眉开眼笑，郎君好生阔气，在下祝您跟夫人百年好合，举案齐眉。孟怀舟点点头，却没怎么笑。后半程，苏兆颖一直在跟孟怀舟说话，可男人的心思全放在了手上的那根发簪上。到了府门外，苏兆颖突然停了步子，他看着孟怀舟的背影，问道：怀舟，你这样大张旗鼓地找他，等他回来了，你待如何呢？杀了他跟那个奸夫泄愤，还是原谅他，继续同他在一起？檐下的琉璃灯轻晃，衬得孟怀舟的神色晦暗不明。好半晌，他才启唇：本君已吩咐过管家，届时他会让人送你离开。这话一出，他的意思已经很分明了。若我回来，君夫人只会是我。苏兆颖一脸意料之中的表情，他笑起来，笑着笑着就流了泪。你这些日子对我好，是因为嫉妒那位许三郎，生气他抛下你。孟怀舟沉默不语。苏兆颖叹了口气，语气慢悠悠的：那希望你早日找到他。这晚以后，苏兆颖就回到了原来那处院子，他没有半分怨恨，从始至终都显得很通情达理。孟怀舟觉得亏欠了他，
又送了不少好东西到他院子里。他对他立誓，往后你的事便是本君的事，本君会保你苏家一族满门荣光，再为你寻一门好婚事。苏兆颖答应了。昔年孟怀舟曾在他父亲手底下受过几十道要命的鞭子，而今他已身居高位，完全可以去报当年之辱。可为了苏兆颖，他竟能如此宽厚。至此，苏兆颖这出算计，只死了一个我，却能保他后半生无忧了。就算没能做成君夫人，也实在不亏了。但那位所谓的夫人还没有被带回来，许清雅就先一步出现在了燕地。她一身青衫，千里单骑，立在府门外。我是许清雅，来见你们君上。这话不消片刻便传到了孟怀舟耳里。他急步往外走，眼看着要到大门口时，还沉了口气，理了理自己的衣衫。然而他没有见到我。许清雅站在阶下，先一步开了口，嗓音冷冷：他人呢？孟怀舟脸眉，怒火十足，几步迈了下去，冲到许清雅面前，一把拎起了她的领子。这话该本君问你吧，他不是去找你了吗？他不是要跟你走吗？他人呢？许清雅把孟怀舟的手挥开。我这些日子听到谣言，说燕地的君夫人私奔了，那个人该不会是我吧？孟怀舟，你脑子呢？她那样的姑娘，怎么可能做得出来这种事？她对你有多上心，你不知道吗？蠢货！孟怀舟愣愣的，什么意思？他没去找你，那他人呢？说到这里，他的目光变得有些迷茫，神情也很呆滞。许清雅道：早知如此，当初我就不该让他回到你身边。孟怀舟将那封信拿了出来。许清雅只看了一眼，便道：这不是他写的，你被骗了。孟怀舟不可置信地抬头，随即他似乎想到了什么，连忙去了苏兆颖院中。苏兆颖正在院中裁剪花枝，听到动静，抬头笑道：怀舟，你怎么来了？说罢，他看到许清雅，神色一僵。你……许清雅问他：怎么？你是想问我怎么没死？原来苏兆颖为防事情败露，杀我之前就已经给苏家送了信，让他们想法子解决到许清雅。在他看来，许清雅文弱书生，定然不堪一击。可他没想到，许清雅不仅活了下来，还来了孟府。孟怀舟紧锁眉头，他盯着苏兆颖：是你？你把他弄到了何处？苏兆颖一笑，竟有几分痛快。赵玲身边那个丫鬟，倒比你聪明许多。他猜的对了8分，只是可惜了，你不信他。孟怀舟怔怔的，他的面色变得苍白，唇也开始颤抖起来。你那日让我杀的，究竟是谁？说啊，是谁？他的声音嘶哑，又带着恨意。苏兆颖只是一笑：你去乱葬岗看看不就知道了。许清雅闻言愣了片刻，然后扬起拳，一拳打在了孟怀舟脸上。他没习过武，可此刻却有一股要把眼前人打死的架势。孟怀舟并不反抗，他被打倒在地上，目光很空洞。过了好一会，他才像是想到了什么，一把将许清雅推开。我去找他，他还在乱葬岗。许清雅闻言松开了手。他们出了府，一路疾驰去了城外乱葬岗。孟怀舟才被打过，脸上青一块紫一块。他下了马，没站稳，一屁股跌坐在地上。许清雅冷眼看他，自顾自往前走。他们不顾恶臭，一句句地翻着眼前的尸体。夜色渐沉，天边轰隆隆的，竟下起大雨来。我站在一旁，却觉得前所未有的畅快。看来作为鬼，这才是我最适合待的地方。过了好久好久，许清雅终于找到了我的尸体。他将我抱起来，翻身上马。孟怀舟见状，连忙跑过去，想夺回我的尸体。许清雅抢不过他，我有点着急，下意识推了孟怀舟一把，却不曾想我的手竟似有了实体一般，真的将孟怀舟推倒在地。他踉跄了一下，还要再夺。许清雅却道：你亲手杀死了他，你以为他还会希望你碰他？说罢，许清雅策马离开。孟怀舟想跟着，我就一直用力按他的肩。他一时动弹不得，硬生生挪动步子，脸上湿漉漉的，
不知道是雨水还是泪水。最后，他跪倒在地。阿玲，是你吗？你不要我了？呵，我如果真成了厉鬼，第一件事就是杀了他和苏兆颖。小柳跟了我那么久，见了他也从没有半分不敬，可他却将小柳逼死了。许清崖这些年游历四方，在燕地也有宅子，他将我带了回去，又亲自为我整理了仪容，最后送我下葬。牌匾上写着赵氏阿玲，我这才想起，年少时他也曾唤我一声阿玲，只是那时顽劣，不懂他的好。是的，从这时起，我已经可以离开孟怀舟身边，想去哪就去哪了。我一直跟在许清崖身边，我这才发现，这些年里，他一直都在关注我的一切。为了我，他多次暗中给燕地献策，送了许多消息过来。我可以碰到食物后，从许清崖身边经过时，会带起风声。他喝茶时，我会悄悄碰两下茶壶。明明只是一些很细微的地方，他却很快就察觉到了不对劲。按理说，他这样的人不该信什么鬼神之说，可只是一瞬，他竟开口问道：“赵玲，是你吗？如果是，就碰碰我的袖角。”我犹豫片刻，攥住他的袖角。他愣了愣，笑了，反问道：“受了委屈，怎么不早些同我说？”次日，孟怀舟便找到了此处，他的人将宅子团团包围住，而府内，许清崖刚将我的骨灰收好，这是我与他商议好的去处。我这辈子死得太难看，我可不想再见到这样的自己，倒不如一把火烧了干净。他让人搜空了整座宅子，最后质问许清崖：“他的尸体呢？”“烧了。”“你怎么敢？她是本君的夫人，生前是，死后也是。”“呸！他为了苏兆颖杀死我的时候，怎么没这么想？”两人僵持之际，我正想一展诡力，把孟怀舟赶出去时，外头有人冲进来，对孟怀舟道：“君上，有人攻城。”孟怀舟猝然回眸：“是你。”许清崖冷笑：“是又如何？我每天都会飘出去玩一会，走之前会拽拽许清崖的袖子，回来就会碰一下他的肩膀。不得不说，当鬼有时比当人自在得多，特别是我现在还能碰到别人，然而那人看不到我。”半个月后，孟怀舟打了败仗，还中了一箭。当然，这箭是我亲手射的。他晕倒之前还死死地盯着我的方向，目光中带着不可置信，喃喃道：“啊，至于苏兆颖，他自食恶果，事情败露当晚便跑了。孟怀舟让人将他捉了回去，亲手杀了他。许清崖带着我去了一处山清水秀的地方，在那里住了一段时间以后，他收到一封信。他说，那人是他从前认识的好友，或许知道该怎么送我转世投胎。我跟着他又去了很多地方，途中我听说孟怀舟竟也开始大肆寻找起道士和尚来。从他府中出来的下人跟旁人说，孟怀舟日日噩梦，说自己见过鬼。有人觉得他疯了。渐渐的，燕地开始有人不信服他，四处有人作乱。许清崖的友人知道我的事以后，竟然也没多惊讶。他施了符咒，让我得以短暂的现身。赵姑娘秉性纯良，又是横死，自然不甘，想要亲眼看到仇人的下场。我问，我如今这样，是不是怨气过重？他点头，又掐了掐指头。我之前也遇到过几桩这种事，依姑娘如今的情况，只怕要不了7日，地府的人就会找来。我沉默片刻，然后笑了下，这样啊，那也很好。许清崖要了2张可以让我现身的符咒，然后带着我离开了。他腰间的香囊装着我的骨灰，我看了好一会，问，这香囊是我8岁时做的那个吗？那还是我头一回学绣功，绣得很差劲，没想到你还一直带在身上。是，我从前其实很讨厌你，我知道，但如今有你陪我最后一程，我很高兴。他笑，我想回燕地。他的步子顿住。我从前有个妹妹，她死在那里，我想去再看看她。我陪你。小柳死后，孟怀舟特意让人将她葬在了一处依山傍水的好地方。许清崖用了一张符，祭拜过后，我们一起下山，却听到了孟怀舟的消息。
他的君侯之位被夺，新任君侯将他关在牢中，日日极刑，却怎么都不肯让他死。偏偏孟怀舟从头至尾只有一句话：杀了我吧，我就能见到他了。可我再也不想见到他了。我离开那天，阳光很明媚，许清雅用了最后一张符，他又教我写字：今此不求长生，唯愿就雪逢春。写完，我说：我走了。他沉默。赵灵，我没记错的话，今天是你的16岁生辰。你还这样年少？是啊，我原来才16岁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